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阿汤的历史世界，创作不易，感谢大家支持。美国的著名文化学者亨廷顿曾写过一本《文明的冲突》，阐述现代世界的文化面貌。他将全世界的所有国家分为八大文明区，我们的中华文明以及较为熟悉的印度文明、伊斯兰文明、基督教文明、非洲文明都在其中。但是在亨廷顿的划分之中，有一个非常小的国家居然被单独拿出来作为文明讨论，这就是东亚的岛国日本。亨廷顿认为，日本虽然从大陆上拿走了很多文明成果，但是这个国家的方方面面都跟其他文明不同，以思想文化和历史严格来划分，日本绝对是个单独的文明。一个小岛国被列为一个文明，日本的特殊性确实值得人们深思。从日本进入世界大潮开始，它的艺术、哲学、美学、工业体系、军制都自成一派，甚至主动跟外国划分界限。比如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时，日本的千万大军编制就跟其他国家不同。在全世界进入师、旅、团、营、连、排的欧洲军制时，日本居然发明出了师团、旅团、连队、大队、中队、小队的特殊编制，从人数到管理都跟世界不同。日本的军衔也有自己的特点，分为将、佐、尉、曹、兵，其中军曹这个职位最具日本特色，也最被中国人熟知。日军的编制和其他国家相比特殊在哪儿？军曹一词从何而来？他在军队当中相当于什么职位？日本的军曹为什么很难升官？一、日本军队的奇葩创新。作为一个后进的工业化国家，日本步入工业化时学习的是皇帝专制的德国，在明治维新后几乎照搬了德国的体制。在军队改革方面，日本人也是以德为师，当时全世界的军队都在或多或少进行普鲁士式的改革，日本仿照着建立了一支近代军队，并在19世纪末20世纪初相继打败大清和沙俄两大帝国。在第一次世界大战前后，日本的军队还是跟西方国家一样，以师、旅、团等编制为主，而且坚持三三制，也就是三个下级单位组成一个高级单位。但是在第一次世界大战时，美国的超大型师显示出了不俗的战斗力，引起了日本的关注。当时的美军全是新兵蛋子，为了打败劲敌德国，美军选择将陆军师的人数扩充到了27000人上下，几乎是一个德国师的一倍。这一举措导致在战场上面对敌军同等单位时，美军战斗力远胜于敌人。看到美国的超大型师战绩威武，日本也马上跟进。在军队改革后，日军的基本单位变成了师团，分为甲、乙、丙、丁四种。一个甲种师团人数在27000人以上，下辖两个旅团加四个连队，战斗力最强。乙种师团人数稍少，在23000人上下，但是也远多于其他国家。日军一个旅团下面有两个连队，人数在二战期间不断变化，最大时达到7000人上下。日军一个连队有3000多人，编制比一个营大，但是却不到一个团。连队之下有大队、中队、小队，等同于其他国家的营、连、排。但是日军的大队、中队、小队都比外国营、连、排人数要多，这让日军在相同单位下跟其他军队单挑的时候占据上风。除了编制异常外，日军的军衔系统也独树一帜，最特别的就是佐官和军曹。二、军曹到底有多厉害？日军的佐官就是外国军衔中的校官，也分为大佐、中佐、少佐，军曹则相当于士官，有曹长、军曹、武长三个等级，对应上士、中士、下士，头顶上有个准尉压着他们。军曹这个词语其实来自于中国，是文言文里有军人们的意思。军曹一词的军即军人，曹即某辈人、某等人，连起来就是军中之辈的意思。军曹这个词语在唐宋时期流传到日本，后来便一直在日本作为军人的代称。在近现代军队里，士官是士兵能得到的最高军衔，是军队基层骨干，在一线担负战斗任务，平时还能训练士兵。日军士兵到了军曹这一水平，就能担任分队长，也就是班长，指挥手底下的十几个大头兵。要当上日本军曹可不容易，这些老兵的军龄很长，普遍在5年以上。他们经过了严酷的训练和选拔，只有身体强壮、意志坚定的精锐才能当军曹。在14年抗日战争里，军曹是日本侵略者的形象代言人，也就是老百姓口中的老鬼子。
这些老兵是职业军人，他们个头不高，但身体强壮，往往留着小胡子，打仗总是冲锋在前。每年新兵蛋子入伍了，军曹就负责训练。打仗时，军曹负责一线指挥；退伍时，军曹也会送士兵离开。二战的日本军队中，军官是随便调动的，但是军曹雷打不动，与被视为军人命脉的军旗一起存在，代表着部队的灵魂，其威信甚至超过军官。在1940年后的广大华北地区，军曹和自己的小分队是华北驻屯军的细胞，他们分散在华北地区的乡镇和农村里，十几个鬼子配合伪军就能控制当地的治安，并监督收税和劳役。三，兵就是兵，永远成不了将。无论是士官还是军曹，做到士官长或者曹长就是巅峰了。再往上，除非是战争时期有大战功，否则不可能轻易晋升。曹长头上是准尉，这些人是军校出来的预备军官，他们才拥有晋升高级军官的可能性。在等级森严的旧日本军队中，军曹基本不可能升官，哪怕是在前线立下战功，也只能受到嘉奖，而不会升军衔。最小的军官准尉也能不断升官，但再优秀的士兵也只能当一辈子兵王，这是军曹的命运。不只是日本，近代各国军队把兵和将分得如此清晰，是军队专业化的必然结果。现代军队的军官必须是军校毕业，比如日本海军的江田岛海军兵学校，陆军的陆军士官学校，他们经过4-5年教育培养出来的学生才能授予准尉军衔。如果想当军官，士兵必须考军校，然后进修，回来就是准尉或者少尉了。但是旧日本军队的士兵大多只有小学学历，让他们考军校显然不现实。小学毕业的大头兵跟专业军校4-5年学习出来的学生，在军事素质和战略眼光方面有云泥之别。基层卫官能选择战略目标，区分战场职责，规划进攻和撤退路线，指挥几十上百人进行主动的军事行动。军曹则负责具体的战斗任务及啃据点、拼刺刀。虽然军曹连军官都不是，但对于大部分士兵来说，军曹和曹长是他们的依靠，地位比军官还高。在行伍之中，军曹不仅训练指挥士兵，他还必须照顾自己的手下。那么日本的军曹来源于哪儿呢？首先是士官候补生，即普通高中毕业后报考陆军士官学校时，进校后先要去基层部队以一等兵的身份锻炼，半年后升为上等兵，再过3个月升为伍长，又经过3个月后升为军曹，此时才可以回校开始学习。其次是陆军幼年学校的毕业生，日本在东京和各地都建立了陆军幼年学校，类似于民国时期各地的陆军小学，毕业后才可以报考或推荐至保定军校学习。与士官候补生的区别是，陆军幼年学校到了部队就是从上等兵起步。由此可见，军曹是成为日本军官的必经阶梯。如果没能成为陆军士官学校的正式学员，那永远就是士官而不能成为军官。最后就是战场提拔，士兵在战场上表现勇敢或立下战功的，就可以逐级晋升到伍长、军曹或曹长。作为骨干士兵，在作战中因为基层军官伤亡严重时，军曹甚至可以临时代理小队长指挥几十人作战。比如衡阳保卫战期间，日军负责主攻的133联队几乎被打残，虽然黑塔连队长被战场晋升为少将，但是全连队只剩下不足500人，只剩下5名军官，几乎所有的中队长以下职务都是由曹长和军曹担任。代理归代理，一旦战役结束完成补充后，小队长仍然是少尉军官来接手，军尉还是只能去当小队副或分队伍，这是由军官和士官的性质决定的。士官终究是士兵而已，穿的是士兵服装。到了二战后期，日本的兵员枯竭，不得不征召一群嫩兵上前线，老军曹一边顾着打仗，一边还要给这些小孩子擦屁股。抗战最后几年，侵华日军补给出现大问题，日军士兵不得不就地取食。河南农村地区的老军曹带着一帮小孩子到处蹭吃蹭喝，曾出现过被村民拿着棍棒殴打并驱逐的丑态，着实让人捧腹。在战后，日本军队彻底改组，军曹这一阶层也慢慢消失在历史中。但是在日本自卫队建立后，曹这一军衔再次出现，不过这次不再叫军曹或者曹长，而是一曹、二曹、三曹，依然非常有日本特色。